看好了，小姑娘。你这个是杯子吗？缸。你快听我说老整了，快去！瀑布吗？啊！你信不信我让你在家就能看到瀑布？你就扯淡！你这没有山，没有水的啊！你要上哪去看瀑布去？你不信呗？啊、我信你个脑袋！我信，我信你。上瀑布？啊？什么？上瀑布好不好？咋你要开水啊？哎呦我的天哪、哦、你是不是得给我备点臭脑筋呢？下回给你用开水。开水你个头，开水。哎呦我的妈。